Wait, before we start, do you want a bundle of 30 printable Chinese PDF cheat sheets teaching you words and phrases for conversations for free? Then click the link in the description and sign up for a free lifetime account to get access. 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 ChineseClass101.com， 我是云。今天我们要一起去参加一对新人的婚礼，你会了解中式婚礼的习俗，学到和婚礼有关的词汇。这是一个提升词汇量和听力水平的绝佳机会。准备好了吗？那我们开始吧。第一遍听力练习，我会用正常语速，并且没有字幕。听完之后，会有一个简单的小测试，看看你听懂了多少。小明和小芳是一对相爱多年的情侣，他们刚刚领了结婚证，准备今年办婚礼。婚礼前的准备非常重要，首先他们需要选择一个吉祥的日子。在中国，日期的选择对婚礼有着特殊的意义。他们请人看了生辰八字，确保选在一个吉祥的日子。然后他们着手准备婚礼服装。新郎新娘不仅会穿传统的红色中式礼服，还会穿上西装和白色婚纱。小明和小芳还提前去拍了婚纱照，准备用来装饰他们的婚房。在婚礼当天，小明和伴郎们一早就去迎亲，到了新娘家门口，却被伴娘们挡在门外。他们说，只有回答对了问题才能进门，回答不出给红包也可以。20分钟后，小明终于接到小芳，他们一起坐进婚车，朝婚礼地点开去。婚礼现场布置得如梦似幻，五彩斑斓的花朵和灯笼点缀着整个场地。大多数亲朋好友们早已入座等待，参加婚礼的客人们都准备了红包。婚礼开始了，新郎和新娘先给双方父母敬茶，表示对他们的尊敬，并感谢他们的养育之恩。之后，小明和小芳交换誓言，喝交杯酒，在大家的祝福声中完成了交换戒指的仪式。最后婚礼结束，大家一起品尝美味的佳肴，享受欢快的音乐。怎么样，你都听懂了吗？先出几个问题考考大家。一，小明和小芳准备今年做什么？ A. 领结婚证，B. 去旅行， C. 办婚礼。二，新郎新娘会穿什么样的服装？ A. 只穿传统礼服， B. 只穿西服和白色婚纱，C. 既穿传统礼服，又穿西服和白色婚纱。三，为什么小明和小芳提前去拍婚纱照？ A. 用来装饰婚房， B. 为了向朋友展示， C. 只是为了消遣。四，小明和伴郎们在婚礼当天一早去做什么？ A. 去拍婚纱照， B. 去迎亲， C. 准备婚礼布置。五，在婚礼开始时，新郎和新娘先给谁敬茶，表示尊敬和感谢？ A. 客人们， B. 双方父母， C.
伴娘和伴郎。你都答对了吗？如果没有完全听懂也不要紧，接下来我会用慢速复述一遍刚才的故事。小明和小芳是一对相爱多年的情侣，他们刚刚领了结婚证，准备今年办婚礼。婚礼前的准备非常重要，首先他们需要选择一个吉祥的日子。在中国，日期的选择对婚礼有着特殊的意义。他们请人看了生辰八字，确保选在一个吉祥的日子。然后他们着手准备婚礼服装。新郎新娘不仅会穿传统的红色中式礼服，还会穿上西服和白色婚纱。小明和小芳还提前去拍了婚纱照，准备用来装饰他们的婚房。在婚礼当天，小明和伴郎们一早就去迎亲，到了新娘家门口，却被伴娘们挡在门外。他们说，只有回答对了问题才能进门，回答不出给红包也可以。20分钟后，小明终于接到小芳，他们一起坐进婚车，朝婚礼地点开去。婚礼现场布置得如梦似幻，五彩斑斓的花朵和灯笼点缀着整个场地，大多数亲朋好友们早已入座等待。参加婚礼的客人们都准备了红包。婚礼开始了，新郎和新娘先给双方父母敬茶，表示对他们的尊敬，并感谢他们的养育之恩。之后，小明和小芳交换誓言，喝交杯酒，在大家的祝福声中完成了交换戒指的仪式。最后婚礼结束，大家一起品尝美味的菜肴，享受欢快的音乐。现在咱们一起学习一下重点词汇和短语。情侣，情侣，情侣。结婚证，结婚证，结婚证。婚礼，婚礼，婚礼。吉祥，吉祥，吉祥。生辰八字，生辰八字，生辰八字。婚纱照，婚纱照，婚纱照。新郎，新郎，新郎。新娘，新娘，新娘。伴郎，伴郎，伴郎。伴娘，伴娘，伴娘。迎亲，迎亲，迎亲。如梦似幻，如梦似幻，如梦似幻。五彩斑斓，五彩斑斓，
五彩斑斓，点缀，点，缀，点缀，入座，入，座，入座，红包，红，包，红包，敬茶，敬，茶，敬茶，养育之恩，养，育，之，恩，养育之恩，誓言，誓，言，誓言，交杯酒，交，杯，酒，交杯酒，菜肴，菜，肴，菜肴。今天我们学习了中式婚礼的一些习俗，现在你知道了什么是迎亲、红包、敬茶等等，希望这个故事能够让你更了解中国的文化，同时提升你的中文听力水平。今天的听力练习就到这里了，在你居住的地方有什么样的婚礼习俗呢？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吧。还有，不要忘了点赞、分享以及订阅我们的频道，有更多精彩内容等着大家。谢谢大家，下期节目见。Now that you're finished with this lesson, don't forget, as a free bonus, you get over 30 conversation cheat sheets, but only if you sign up via the link in the description. You'll learn how to have flowing conversations and how to answer the most common questions. You can also print out these colorful cheat sheets to keep as physical study material. So don't miss out on this free gift. Click the link in the description and sign up for a free lifetime account to get your PDF cheat sheets.